今天来吃个桶面，四桶面，这个红烧的，还有藤椒的，还有麻辣的。这个是藤椒的，还有点烫。太烫了。红烧，还是冒烟。香了。今天吃个夹生面，先把开水泡一泡。夹生面，开水一浇就可以吃了。好。好吃。这是有点烫。加两个蛋。快点吃面，一会儿就不夹生了。
妈呀，太烫了！不烫的话，比较好吃。